大家好，我是醉妈。这是一款由两种花组成的底摆花，它圈枝起17的倍数，片枝17的倍数加两针。下面我就演示一下具体的枝法。这款花我们从起针开始演示。首先把这个线头让出去，是我们织物的3到4倍。接下来我们用食指这样从里向外这样挑起线，这样转一圈，把针插入这个线圈里边织一针，后边就重复这样起针。这个起针方法我在前边也给大家分享过的。就这样重复起够我们需要的针数。我起了19针一组花的，演示一下具体的织法。第一行织下针，第二行织上针，第三行编针。我们织上针，把这两针并一起，也就是上针的左上二并一，这样织三次，两次，三次。接下来我们绕线加针一下，这样搭上去就行了。绕线加针一下，这样织5次，2次，3次，4次，5次。5次织完了以后再加一针，后边是上针，我们绕一圈线，接下来是上针的左上二并一，3次，2次，3次，一边针。第四行我们织一行上针，接下来我们就重复1到4行的织法，织几组，这个根据个人的爱好。接下来我们看第二种花的织法，第一行就是第二种花的第一行，编针4下，左上二并一，2下，绕线加针一下，再绕线加针2下，右上二并一，4下，2、3、4，编针。背面每一行都织的是上针，我就不演示背面的织法，只演示正面的织法。第二行编针3下，左上二并一，2下，加一针，3下，加一针，2下，右上二并一，3下，一边针。第五行编针2下，左上二并一，2下，绕线加针5下，3、4、5，绕线加针2下，右上二并一，
两下，一边针。第七行，一下，左上二并一，两下，绕线加针，七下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绕线加针，两下，右上二并一，一下，一边针。第九行，边针，左上二并一，两下，加一针，九下，加一针，两下，右上二并一，一边针。第十行织过来以后，这第二组花就织好了。如果你喜欢织两组的话，后边就重复第一行到第十二行的织法，再织一组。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想看更多的视频，请点击我的头像，谢谢你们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